我叫文芳。我一直会觉得我就像这片土地里面生长了一株植物或者一棵树。我叫韩石梅，我一生最大的爱好就是喜欢写诗。我叫周华，是个农民，也是个导演。我叫宝华，我们可能是全世界最懂管乐的村子。我想告诉你们一个我跟我家乡的故事。准备，开机，开秀啦！我已不再沉睡，海浪将我涌起，我奋力走出雾霾，看到了清晨的暖阳。